享的主题又是吃的了，是这个，葱葱回魂面。因为我就是很喜欢吃这种干拌面，之前也有录过，就是老妈拌面跟蒸拌面的分享。那我刚好就是这礼拜，因为我看到妈咪素里，我本身是她粉丝，就是很喜欢滑她的脸书，然后就看到她说她跟她朋友就是一起有一个 idea， 就是要做一个好吃的干拌面，然后因为她很喜欢吃辣，所以她选的辣椒是很辣的那一种，那就诞生了这个葱葱回魂面。然后我就立刻就是上他那个是什么金箔家的这个官网去订了一包，想说先吃看看，因为其实我不太会吃到很辣，我很喜欢吃麻辣锅，但是不太会就是平常吃很辣的东西。那我就看到上面写说，就是如果你很怕辣的话，就是你不要加它辣包也 OK。那想说就赶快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它到底吃起来感觉怎么样。那我们先来开箱，它的包装就是这种全黑的，然后有一根就是因为它主打很辣嘛，所以就是有一根辣椒。我觉得它的设计是还蛮有质感的，而且它是这种雾面的哦，就是以干拌面来说，好像就是觉得好像还蛮有质感的。好。它打开，它里面有4包，我拿一包出来给你们看。一样的黑色雾感的包装，跟它的外面是长得很像这样，一样啦。然后我来把这个打开给你们看一下里面长什么样子。哇，它的葱超大一包，喜欢吃葱的人一定很开心。我大概就是长大之后，因为我小时候也不喜欢吃葱，可是我长大之后就很喜欢吃葱。这超大一包的哎，也太好了吧！这是酱包，看一下辣包，看起来很红。我看它的介绍说这个是大红袍辣椒。听起来就超辣的，等一下我先下一点点试试看好了。然后再来是面条，把它拿出来。它的面条有一种面的香味，不是那种粉味，因为我之前说我吃那个老妈拌面是有那种很重的那种粉末味，我就很不喜欢。它的面闻起来还蛮 OK 的，然后它是这种细面，我看它介绍好像说是关庙面吗？手工手折细面，我等一下来试试看它好不好吃。那我现在就先去拔牙套跟煮水咯。在煮面的时候，我们先来加酱包，因为它上面是写说它的酱包是要先加入那个干净的碗，然后最后再把面放进来，所以我们先来加酱包。先将黑色的酱包加入干净碗中，那就全加喽。是那种有一点像酱油的味道，但是它好像还多了一股麻油的感觉是有种麻油香香的味道。我看一下它里面加哦，很像豆瓣酱。然后再来我们我看一下加辣包酌量，它上面有写说请告，就是辣椒酱包请酌量，1/3小辣，1/2中辣，全包加就是大辣。但因为我很怕辣，所以我们先加一点点好，我们加个1/5好了。噔噔噔噔，就加一点点就好，因为我真的有一点怕。这样加会不会太少啊？没关系，等下可以再不够可以再回来加。好，就加这样，先加这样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没有加很多。好，再来加葱，我超期待这个葱的。它的葱真的超多的，这葱
葱很香哎，超香，跟那个老妈拌面真的没得比。这葱超香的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是我现在就是加了豆瓣酱跟一点点1/5的辣油，然后满满的葱。好，那就等面煮好加进去喽。好了，把面捞上来了，我现在先拌一拌。很香，我真的觉得超香，好期待哦，好期待哦！我现在葱真的超多的，我没有看过有这么多葱的快煮面，真的觉得很厉害。而且我刚刚去逛全联，发现好像一个代言，那个男生代言也是快煮面，然后很多口味，可是因为我刚刚购物袋太小，所以我就没有买。想说，而且我刚刚在路上就在想说，回来我就要赶快吃的，因为这是我礼拜2还是礼拜3订的，然后收到我就一直很想吃。天哪，它那个葱真的太多了，就是都积在这边。现在要开动咯，我刚刚很怕会很辣，我还先准备饮料，先放旁边，那就该开动啦。我刚刚是加1/4包嘛，看一下，好像已经变1/4包。我刚刚是不是大概这样？我其实都有加这样的辣，但是就已经有吃到它的那个麻，可是目前不会到觉得太辣难以接受。然后它的面很 Q， 很软 Q， 大概煮4-5分钟。配上它的豆瓣酱跟辣包，整个面是很香的。然后这个葱真的超多，每一口几乎都夹到葱味，太厉害了吧！我觉得很好吃哎。怎么那么好吃啊？好好吃哦！可以说其他口味吗？因为这个葱，然后开始有一点麻的感觉上来，是那种舌头里面的那种麻，不是到单纯的那种辣哎。我觉得喜欢吃辣的人真的可以试试看，就是半包或是整包加下去，应该你们一定会觉得很过瘾。就是喜欢吃辣的人，那我不喜欢、不敢吃辣的人，我建议你们加一点点，吃到那种一点点的麻感，我就觉得就够了。而且它的分量蛮大，因为我的这个碗其实是蛮大的，然后它刚刚装进去几乎是8分满。所以我觉得一个女生吃应该会蛮饱的。哦，好好吃哦，我蛮喜欢的，但就是蛮热的。我觉得还好，我刚刚是先加一点点辣，因为我觉得这个辣对我来说，就是你一直吃，因为它会累积嘛，所以你可能吃半碗、1碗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蛮辣的。可是这样子吃，我觉得 OK。感觉很好吃，很厉害。可是因为它这个面是有建议，就是你要在煮那个面的那个汤，就那个水要加一点进来。我可能加太少，所以现在有一点干干的。可是真的不减它的美味程度哎，我觉得有一点厉害。那这一包我是买，它里面有4小包，然后是卖250块。然后它现在好像是有免运，可是因为那时候我想说我第一次吃，我
我也不敢一次买太多包，所以我就先买1包尝鲜，就没有去凑它免运。所以如果你们有想要吃的话，我是蛮推荐大家就是可以团购，就是1人拿1包，然后去凑免运，这样会比较划算。然后4包250块，这样1包多少钱？4、7、5、60，我觉得还 OK。因为其实现在就是这种快煮面。因为我觉得它快煮面赢过泡面，就是说你至少一定要煮，因为有时候泡面用煮的，会觉得还是觉得怕怕。可是快煮面，而且你可以自己加葱嘛，再加葱，再加蛋，我会觉得比较营养价值也比较好。好好吃哦！我觉得超好吃的，推荐你们去买买看。如果你们吃完也觉得还不错的话，欢迎你们分享心得给我，在下面留言。然后或者是你们觉得有哪一些吃到也觉得不错的快煮面，也欢迎分享给我哦。那今天影片就先到这里，我先继续吃了。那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帮我按个喜欢，然后要记得去我的 Facebook 找我玩。那先这样咯，拜拜。